先生。皇上答应赠义军粮了。倒也不是，可王上收回了诏命。什么？收回诏命？王上还要给夫君一封帛书，上面不写一字，让夫君自作主张，还准我去长平见他。一字不写，自作主张？是。王上还说，让你别再回长平，这样武安君不知王上之前的口罩，便不用受其干扰。如此，武安君便不用杀那些降卒了。我们上了。将军，少将军，少将军，请恕罪，请给我兄弟安安静静饭吃吧，少将军。兄弟，兄弟，你撑着点，兄弟。半碗鸡米来，将军。去拿。弄。Thank you.
家中能吃的都带来了。 除了这份诏命，还有什么口罩吗？禀上将军，我王只是亲手将此诏书交给在下，说让上将军见此诏后，自行定夺长平诸事宜，不用向他再请诏。那军粮呢？还有魏先生呢？我王命在下 替魏先生接管长平前镇军需令长之职，听从上将军将令。魏先生呢，仍在咸阳，其余之事，在下不知。先生可知道，我军粮草只够三日了。在下知道。我王何时发粮？ 我王没有向在下交代，王上只是给了在下这份帛书，在下不知道这帛书上写的为何。明白了，先生一路舟车劳顿，先回去休息吧。诺。
见了王上，诏命了。夫人可知道，那诏命上写了些什么？写了什么？夫人可是早就知道，诏命上什么都没写。没。你预备如何处置赵军降卒？放了他们吧，王上诏命一字没有，不正是让你自行定夺？放了他们吧。夫人，军事国务，夫人还是不要多问了。你，夫人来此之前可否见过王上？我只是问过王上，我是否能来见你。王上怎么说？王上说，是王上让你来见我的，是不是？早些休息。你要去哪里？去帅帐。夫人早些休息。王将军，来见少将军。少将军有令，任何人不得入内，还请蒙将军回吧。
赵国的将士们，我是秦军统帅白起。白起，不是死了，我还活着呢。我秦军的军粮已经快吃尽了，不是死。因此，从明日起，将挑选你们当中年轻力壮者，编入秦军，一同归秦。 老弱病残者，放回赵国。你等可明白了？万军，此话当真？ 咱们是赵国的士兵。
将军，我意已决。夫人说，熬了粥，让将军忙完了，就回秦朝。冒着热气，来，快喝。你给丈人吃肉，还答应不杀他们，我替他们给你磕头。夫人，你可真是个傻姑娘。来，坐到我身边来。没错，是我亲口所说。那位赵国的副将刚才冲我喊：“武安君，此话当真？”我答：“白起可信。”我是在骗他们，是为了让他们能安心，方便动手。
你还让白起喝吗？皇上没有下诏命要你杀他们，你为何要这般做？我早就说过，如果有一日秦赵开战。 夫人，你当如何？白起是秦国之将，当然要杀敌。我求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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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求你。
我已经对公众告急，皆分发文牒，已出发入库。末将，有一事吧。 为何要在此时？夜黑，终有不便。如此，他们便看不清赵人的脸，赵人便只能记得。 黄泉路上，好来寻我。少将军，军中可有怨言？未曾听闻。 秦军威武，斩杀无甲无器之降卒，毕竟不是兵家之辱。秦军上下众将士，皆从少将军之号令。 进去，藏进去。栗子哥，咱们接着挖呀！这刀逼是我娘给我的，你答应我找到他，认他做娘。栗子哥，咱们再挖呀！进去，我睡在你上头，等他们走了，你再出来。进去。 闹钟。
令，卓越年轻之同族。 风吹青草，白露成霜。